撑了。如果你一吃就胖，一天就敢吃几百大卡，那可以来看看生活化减肥之后一天可以吃多少好吃的。都怪你，我本来今天可以带着饥饿感入睡的，我把鸡蛋吃了。不行。干嘛？我真不饿。但我觉得我是属于那种，就算我撑得要死，我看见一个面包，我也高低要尝尝的那种类型。OK。结束，把这个放起来。一个恋综结尾，时间就来到第2天。这个就是我上次抢到的那个波波 bakery， 真的巨好吃，馅料特别足。今天开的是杨梅抹茶苦抹。其实有一段时间，我觉得这个乳酪的都特别腻，但是这次我发现，就是你要让米面包处于一个面包体处于一个融化的状态，然后让乳酪还是那种梆硬的，这样外面就是软软的，又非常有韧劲儿，里面就像是啃冰激凌一样。面包吃3分之一，我觉得不能再继续吃下去了，所以就决定用这个新的苹果醋来漱口。我那个原味儿实在有点忒难喝了，是这个肉桂苹果醋，会不会好一点？加了冰应该会比较好下咽。比那个好一点。你们有没有觉得苹果醋喝了会有那种，妈的，老娘一定要瘦，我不瘦谁瘦？我不是美女谁是美女？我绝对能控制得住食欲，100%能控制自己身体的那种决心，感觉整个人喝了非常的清爽，我什么都能完成。喂，怎么回事？是的，哈妹又回来了，她又有人玩了。一上午反正就是弄这个弄那个，啥正事儿也没干，就该吃午饭了。边喝汤又大。阿姨，这是鸡腿吗？对，我隔壁泡了给你吃。可以，我的汤里到时候都来点肉。是的，凉茶可以多喝，但是饭前喝汤并不是一个很好的习惯，并且经常喝这种汤尿酸也会高，所以我一定要求我的汤里面是要有蛋白质的，这样它才算一个有价值的东西。那我也很喜欢吃糯米，今天好吃了，好吃的。阿姨新学了一个糯米蒸排骨，但是她的糯米非常的生，因为没有提前泡。嘿，闪现健身房已经数不清多久没有健身了，我这动作做的也不标准。本来是练背的，但是因为背上的力量不够，就难免会借到胳膊呀、手臂啊，所以导致我后来那个翅根儿的地方，就是嘎吱窝那里特别痛，还跟我教练打了招呼。我教练说：“你怎么这么久都没有来呀？你干嘛去了？”我只能心虚的说：“嘿，我做实验太忙了，没空。”练完充血的小胳膊肘子，整了一块水果当练后菜，让我们出发去番薯区吃大餐。是一家很大的那种潮汕菜，然后点菜的话就集中是在大厅点，有成品的放在那儿，显得特别的诱人。就有时候你单看菜单，你不知道那是什么，但是你看到它就会觉得，这个一定好吃。这下次见不得瘦死了。我们大家伙儿都非常控制，4个人分了1碗米饭，卤味拼盘一个咸鱼。也太好看了，不是刚好练完，我就猛的吃蛋白质。潮汕菜就是要人多一起吃才好，这样的话你就可以点很多。所以我一直以来都比较喜欢大家伙一起吃饭，一个是一人夹几筷子就没了，你也吃不了多少，但是呢又会吃得很满足。另一个就是脱离了那种自己一个人吃饭的环境，就不容易多吃，就很开心嘛。大家小银鱼鸡蛋，我发现我吃饭真的是不太挑，就是像鱼生啊、生腌，就是我刚到这儿第一次吃我就很敢吃，而且我很偏爱内脏，这个藤椒腰花，我去，有一股那种内脏独有的臭味，但是我吃着特香。好了，最后喝了一点饭后小甜品，就几口。上完厕所站起来，发现自己怎么这么好看，然后一直在偷笑。好了，我们看了会儿球赛就睡觉啦，拜拜。